大家好，我是米仙。冬天咳嗽、喉咙不舒服，我都会煲一锅小吊梨汤，香甜粘稠又好喝，喝完一碗喉咙真舒服。首先准备银耳、话梅、冰糖、枸杞，再来一个大大的雪梨。把银耳放入碗里，倒入一勺面粉，面粉有很好的吸附作用，能把银耳里面的脏东西吸附出来。再倒入温水，把它提前浸泡30分钟。做小吊梨汤的这个梨的皮不能去除了，先用盐把表皮抽起一下，这里要多搓洗一下，去除农药残留，再用清水把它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后，用刀把它切成2半，再把里面的籽挖掉。梨的营养价值很高，富含葡萄糖和果汁，能给身体补充大量的水分。上火咳嗽的人可以多吃雪梨。去籽后，把它切成厚片，再切成小丁。全部切好，放入玻璃碗里备用。银耳浸泡好，把它清洗干净，用清水把它洗个2-3遍，洗干净挤干水分。再用剪刀把它剪碎碎的，剪得越碎越好，这样更容易出胶，剪下来的蒂就不要了。快大的再用剪刀补几刀。想让银耳更好的出胶，煮的时候一定要倒入开水。盖上盖子，水开中火，先煮10分钟。10分钟后打开盖子。想要银耳快速的出胶，用打蛋器顺时针快速的搅拌2分钟。没有打蛋器的可以用筷子代替。搅拌2分钟后，它就出现了黏黏的状态，然后倒入雪梨、4颗话梅，再用打蛋器把它翻拌均匀。盖上盖子，继续用中小火煮20分钟。20分钟后打开盖子。最后放入冰糖、枸杞，小火再煮5分钟，把它搅拌一下，搅拌至冰糖融化。这样我的小吊梨汤就做好啦。口感酸甜，汤汁粘稠，喉咙不舒服的时候来一碗暖乎乎的。冬天天气干燥，平时我们也可以隔三差五的煮一锅来当饮品喝，既营养又美味，满满的都是胶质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点个关注呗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